来试试看好了。等一下，等等，你确定280公斤你可以哈？好，加油！大哥，你要吃哪里好了吗？好厉害！他不仅抬得起来，而且他还抬着一直走，一直走，一直走。大哥，你好厉害！所以你平常也有在练武术吗？平常有时候有。现在都没时间去练了。现在没时间练，可是还是有在练扛那个重量。我是练石头，都是用这个手臂的骨。哦，利用抬这个石头来练手臂的骨。那我们刚刚有说到，大家都是在练武术，是不是？就抬这个是为了要练武术？是练了练手劲、臂力。练手劲、练臂力，才可以打出好的。打出好的拳。打出好的拳，那奇怪，大家都没有在这里打拳啊。在上面武馆。在上面的武馆，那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吗？可以啊。稷下村五峰上农，平时在村头巷尾切磋武艺，在村人闲暇之余，常会聚会的稷水安澜门前，至今还摆着两块练武石，年轻人常常练练臂力，显显身手。稷下村自古崇尚武艺。虎尊拳、罗汉拳名扬周围，晒衣服的毛竹尾、种田的锄头都能成为练武的器具，代代相传发展演绎出了狼显功、锄头功等等通俗实用的武艺。清乾隆时期的名将甘国宝的祖籍就在此地，他就在这样的环境中成长，自小习武练就了一身精湛的武艺，青年时期考取武进士，当过两任台湾总兵，为东南边陲海疆的稳定有很大的贡献。中国古代的建筑工艺惊艳世界，尤其以桥梁建筑更是结合力与艺术。究竟从前是如何搭建这么美丽的木拱桥呢？别走开，广告回来教你如何造桥。福建第一的玉华洞，中国仅有的白水洋，世界唯一的鲤鱼溪，究竟这些奇观是如何虏获世人的呢？现在就跟着微微一起走进福建，见识独一无二的天下奇观。之前伟伟带大家去欣赏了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创造出来的天然奇景之后呢，这些被称为是独步福建称霸中国的景观，大家是不是相当的惊艳呢？其实伟伟我也是大吃一惊哦。那大自然的力量固然可观，其实我们古老先民们呢运用他们的智慧创造出来的实用建筑可是也是相当惊人的。现在呢，在伟伟背后的这座万安桥呢，它始建于宋朝，不要看它现在好像破破旧旧的，它可是现在被称为世界上最长的木拱廊桥。究竟这座建筑有什么样的特色可以让它屹立千年而不倒呢？这可能就要问一下苏大哥了。为什么木拱廊桥的构造呢可以让它屹立千年而不倒？木拱廊桥它其实两个部分，一个是木拱，一个是廊桥。廊桥的部分现在很多地方都有，我们这个区最特殊最特殊的就是科学技术含量最高的是木拱的部分。木拱的部分因为现在比较复杂，我是不是可以用筷子来进行给你演示一下？运用筷子来展示整个木拱廊桥的结构，桥拱的结构。桥拱的结构，好，那就麻烦苏大哥给我见识一番了。为什么要用筷子来跟我展现整个木拱廊桥的结构啊？它一个是筷子呢，我们把它当成一个圆木，是木头的意思。但是用筷子比较小嘛，在这里可以能够比例比较小，然后按筷子当成一个圆木来搭建这个桥。那完全都不用用钉子什么的吗？感觉这样很不牢固，现在随便轻轻一碰，哎。我们这个只是放在这里，它真正的它在建筑的过程中，它是用榫卯把它连接在一起，榫头把它连在一起。不经一事不长一智，在我的认知中，廊桥是一个复杂的工程，没想到运用筷子来解说，竟然可以这么简单的了解廊桥结构。哇，在那么短的时间就可以用筷子搭建整个木拱桥的一个简单的架构。对，所以其实
它还蛮简单的，对不对？非常简单。所以当初整个桥就是运用这样的原理去搭建的。没错。哦，好神奇哦，原来就是这个样子。不过呢，我还是很好奇的啊，就是我们每次到一个地方啊，它的地名或是桥名呢，其实都是有故事的。那我们的万安桥也是这样子吗？对，万安桥这座桥呢，原来名叫龙江公济桥。那后面因为这座桥是宋代修的，到现在已经1000多年的历史。那中间呢，很经过几次的维修跟重建。那有一次维修的过程中，有一个师傅在那个桥上修桥，结果不小心丢了下来，丢到河里面去，毫发无损。然后呢，大家讲，哎呀，这座桥应该名叫万安桥。还有呢，因为这座桥非常长，现在是全国最长的木工南桥，大家就习惯称这个地方为长桥，长桥了。因此，这个村也就名叫长桥村。啊，原来是这样！你看，好奇心果然可以问出多一个故事，所以我就知道了长桥村，还有我们这个世界上最长的木工廊桥——万安桥，它的名字原来是这样来的。在闽东山水之间穿行，你会发现一座座廊桥不经意跃入眼中。木工廊桥又被称为木工风雨桥，以梁木穿插形成拱桥，形似彩虹。廊桥是中国传统木桥中技术最高的一个种类，更被称为世界桥梁史上唯中国有之。目前闽浙两地已经着手为廊桥申请事宜，让廊桥的故事永续传奇。在看完了万安桥之后呢，伟伟我对于廊桥还是很好奇，所以呢，我们来到了这里千盛桥。听说呢，这里也有很多的小故事，对不对，苏大哥？对，这个桥呢，名叫千盛桥。嗯，这桥建于清代，大概到现在将近有200多年的历史。之所以取名为千盛桥，中国古代呢，形容一个国家的富强，往往用千盛之国来表示。嗯，所以呢，这座桥取名千盛桥，大概就是表述了当地的富足和繁荣的意思。这座桥呢，它你看有桥柱，桥的柱子刚好99根，就是取长长久久的意思。哦，所以其实这个桥连柱子都有小故事，是也是取名有风水的用意就对了。对，它这个风水的用意呢，应该看那个中间，它这个桥墩，那个把它雕塑成一个鸡头的一个形状。哦，有前面跟尖尖的感觉，鸡头的感觉。对，它这个桥的外形看上去有点像雄鸡展翅桥。嗯，就是一个鸡，雄鸡，然后两个翅膀展开。这里面有一个风水的小故事，就是说以前的时候，这个村落里面一个姓周姓的财主，财主呢他建了一个墓，墓是蛇形的墓，风水里面呢来讲蛇形，蛇的形状，蛇的形状，当时呢原来要在这里建这个廊桥，因为大家看呢这个廊桥呢中间的柱子非常多啊，所以呢这种廊桥我们当地也称为蜈蚣桥，就是蜈蚣千足，很多的腿，那这个财主就觉得，哎呀，你这里盖了一座蜈蚣桥，蜈蚣不是会克我的蛇吗？嗯，然后就想，就跟这个修桥的师傅商量，我多捐一点钱，但是你要把这座桥修成公鸡的形状，公鸡会克蜈蚣，蜈蚣就不会来克我的蛇。一座古廊桥不仅历史悠久，更蕴含了许多传奇故事。但是没想到还真的藏有宝藏呢。你看在我上方呢，这个洞呢并不是因为时间久远的残破不堪，其实是以前呢我们建桥的时候多余的资金，而乡民们就